Hello，大家好，我是亚当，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款平价的入耳式耳机。让我们来试试看这些平价又便宜的耳机，声音的品质如何，到底适不适合玩游戏呢？最近的天气是越来越闷热，平常工作跟游戏直播，原本也是都是用耳罩式的耳机，但是封闭式的耳机有一个缺点，就是戴久了容易出汗，不舒服啊。皮肤比较敏感的呢，甚至还会容易过敏，所以想说换一个入耳式的耳机来戴戴看好了。而在一开始的时候，我是以中高阶的耳机为目标来做寻找，想说就一次到位，才不会日后又想要升级又再花一次钱。最后决定买专业耳机品牌 Sennheiser 的 IE400 Pro。本来是想说买 IE40 Pro 就好了，但是又担心买了之后用起来会不会跟我现在用的差不多呢？就干脆狠下心直接选了 IE400 Pro。它的音质真的很棒，听起来很干净很舒服，心里就很开心的想说这副耳机买对了。殊不知最后却因为耳机不明的原因故障。我的耳机让我退货了2次，不是1次，不是3次，是2次。可能是我真的运气不好吧，连续2次都拿到了瑕疵品，每次都有一边的耳机没有声音，不知道这款耳机的品质到底是出了什么问题，所以最后我决定还是把这副耳机给退货了。其实我是觉得蛮可惜的啦，不然我真的还蛮喜欢这款耳机的声音。而接下来我就开始继续寻找下一副耳机了。其实耳机这种商品呢，我个人还是强烈建议一定要去现场试听，因为不管网络上的文章或影片怎么描述，都是分享个人的感受，而每一个人的感受都是不一样的，所以才会建议大家在看过文章或是影片的分享后，还是去找一间可以试听的店家，亲自来试听之后再决定是否要入手，也才不会在买了之后后悔，然后又要再多花一笔钱。而在寻找耳机的过程中，突然看到某一个拍卖平台上有几款对岸出的平价耳機，而且都标榜什么 Hi-Res 音质啦，各种高规格，你信吗？喂，有邊台好抵嘅，有需要咪打呢個電話咯。反正我是不信啦。不過我還是很好奇，這一些耳機到底為什麼能賣這麼便宜，卻還能有高階耳機的規格呢？如果真的这些耳机的规格都是真的，那我们买那些大品牌的高阶耳机不就都傻了吗？所以我就以实验的精神亲自来体验看看。我一共买了2款耳机，一个499，一个大约1000出头，另外还加购了2条耳机的升级线。首先是这副499的耳机，品牌是 QKZ， 型号是 VK1， 它外盒上还标榜了 Hi-Res Audio， 官网还有认证的文件，而且还有德国红点大奖哈，这个价格搭配上这些规格，只能让我感觉有一点唬烂啊。不过这些都不是重点，实际的音质跟声音才是重点。这个耳机的外壳的材质是半透明的 PC 树脂，我买的是黑色，另外也有全透明的。耳机线是用一般中高阶耳机才会有的插针式，你还可以自己替换不同的线材。原厂的耳机线呢，你还可以选择有麦克风或是没有麦克风的。我待会也会顺便测试一下这个麦克风的收音品质。另外还附有2种不同尺寸的细胶耳塞，不过这个耳塞的品质我还是建议各位另外买好一点的吧。另外一副耳机呢，也是大陆的品牌 TRN， 型号是 V90， 外盒上没有标榜任何声音的认证，而强调的是10个单元圈铁混合。有玩耳机的朋友应该都懂吧，想要了解的朋友就自行去 Google 一下咯。而这一款耳机的外壳材质是铝镁合金，质感还算不错，毕竟价格也贵了许多，在用料上应该也会比较好。我另外买的2条升级线，一条是镀银的，一条则是金银混边的。后面我会再跟各位分享这2条线有什么不一样。这2款耳机的音质到底如何呢？我个人使用过的耳机也算不少了，有 HyperX 的、罗技的，有雷蛇的，
还有已经退货的森海塞尔。在使用过多款耳机的经验下，对声音品质的好坏应该多多少少也能听得出来。不过还是要再强调一次，我这里纯粹是分享我个人的感受，并不代表每个人的感受都是一样的，所以还是请各位亲自去试听之后再做评断哦。还有，因为我主要是测试耳机在游戏上的表现，所以都是以游戏上的体验来做分享。另外，我还有使用 Sound Blaster X G6 外接音效卡来做声音的测试。在这里呢，我也要顺便再推荐一下这款外接的音效卡。这款外接音效卡不只是吃鸡神器，也是许多音乐玩家当喇叭的扩大机在使用。这个音效卡输出的音质啊，真的是相当优秀，不唬烂。专有的聆听模式更是我平常玩吃鸡时常驻的模式，可以听到非常细微的声音。有使用过这台的玩家几乎都是好评，你们也可以自己上网去 Google 一下相关的文章。这一台我个人真的是蛮推荐的。投资一款好的音效卡，可以让你省下许多买耳机的钱哦。只要你的耳机不是太烂，它可以把你的耳机推向更高的等级。对了，这台耳机在台湾的价格要5000多块，算是蛮贵的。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到日本亚马逊去买，会便宜很多哦。不过缺点就是没有保固啦，如果遇到问题就比较麻烦了。OK， 首先我们来讲这款 QKZ 500块的耳机。在试了几天之后的感想，说真的，这一款耳机在整体的表现上，我觉得算是还可以，并不会输给一些1000元以上的品牌耳机。在声音的细节表现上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听声辨位上也没有任何的问题，感觉不出这是一副只要499的耳机啊，真的可以说是非常的超值。再来是 TRN 的 V90。在我经过几天的使用过后，发现这副耳机在声音的细节上表现真的还蛮不错的，重低音也相当的足够。个人感觉这款耳机的表现，甚至还比市面上许多2-3千块的耳机还要来得更好。玩游戏更是不用说了，任何的细节都不会错过，在定位上的表现也相当的准确。这一副耳机真的是彻底让我对平价耳机改观了。另外，这2款耳机的佩戴舒适度上也是 V90 会比较好，戴久了比较不会感到不适。对了，强烈建议大家一定要另外购买耳塞，因为原厂附的耳塞品质真的不是很好。耳塞有分矽胶的跟记忆海绵2种，海绵的耳塞戴起来隔音效果会比较好，重低音也会更强。至于升级线的部分，这2款升级线在声音的表现上都会比原厂所附的线还要来得好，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镀银线在声音细节上的表现，而金银混边则是在低音上的表现会更好一点。我建议可以加购一条升级线，价格上也都蛮便宜的，镀银线一条只要100多块，而金银混边的会比较贵一点，但是也只要200-300块台币而已。不过入耳式耳机有一个缺点，就是麦克风的收音品质。现在你听到的就是这个耳机麦克风的声音，效果真的不是很好，而且也很容易收到环境的声音，尤其是键盘的声音。在玩游戏跟队友沟通的时候，很容易就会听到你敲打键盘的声音。所以如果你选择要用入耳式的耳机，这个问题也是需要列入考虑的哦。对了，还有升级线是没有耳机的哦，这一点在你购买之前也要注意哦。好了，最后总结，如果你的预算够的话，就直接买 V90 这一款耳机吧，再加上一条升级线跟耳塞。如果你本身就有在玩耳机、玩音乐的朋友，在使用过后，如果你觉得很烂，也请不要编我啊，毕竟我只是单纯针对这2款耳机在游戏上的体验来做分享。就以这个价格来说，我觉得厂商应该不会特地请什么调音师之类的来对耳机做什么特别的调音吧，应该就只是单纯用硬体来撑而已。就例如画家跟画匠，这2者单纯在绘画的技术上可能是相当接近的，但是画家所画出来的画就会比画匠来的还要更有感觉，更有个人风格跟特色。耳机呢也是一样，除了在硬体上使用的不同以外，也是需要经过特殊的调音处理，才能够表现出每一款耳机与众不同的地方，要不然要怎么骗你们的钱呢？
最后还是建议大家，如果有足够的预算，可以投资在前端的设备上，也就是音效卡或是扩大机。有了良好的前端输出，才能够把你的耳机发挥得淋漓尽致哦。好啦，感谢各位的收看。如果你还有想要我分享什么其他的设备的话，欢迎留言告诉我，我再找机会拍影片来跟大家分享。记得先订阅我的频道，还有开启通知小铃铛，才会收到最新影片的通知哦。我们下次见 ，See you。